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 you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优乐美奶茶捧在手心里的爱，优乐美奶茶邀您收看高光时刻。那会儿在赫尔，半夜一起喝酒吃东西，没汤吗？喝酒就算了，马上比赛了，禁酒1个月，喝点饮料吧。聪明宝宝喝飞鹤，飞鹤奶粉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有车来了！哎呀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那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，好吗？干嘛？别闹！像你一定要，你好好的。六哥，你怎么还没走呢？有点事，你帮我叫一下女子酒球的负责人。哦，好。你们先去会议室吧。六哥拜拜。六哥拜拜。玲玲姐，六哥有事找你。那你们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好好训练。好。找我有事儿？那个江阳最近怎么样？江阳的事儿你问我？我这不看你开他的车过来吗？想起很久没见你了，问一嘴。咱俩前几天刚在机场见过，忘了？你真有事找我？有啊。说。为我妹跟林阳的事情。他俩不是挺好的吗？小果的妈妈是那场比赛的裁判，她对林阳的印象不好。后来贺老为她求情，想让竞赛时间短一点。这下可不好办了。你对你们东兴城的那几个兄弟倒是挺上心啊。废话，难不成对你上心？行了，你说的我知道了，下次再细聊吧。江阳车借你的，他干什么？不是你老关心他车干什么？你该不会是觉得我和江阳有什么吧？
那倒不至于。你看不上他？那可不好说。建阳怎么说也是东兴城的老大，跟你比也不差呀。琳琳，不跟你说了，忙去了。哎。你回去路上慢点，尤其是高速。好，知道了。比赛加油！我会的。勉为其难的祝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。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我进去了。好好训练。好。车不错，送我一程。你没开车来吗？刚刚看见你们，我让司机把车开回去了。有司机还要送我车？顺便上你那坐坐。哎，来了。琳琳姐，收拾好了吗？我刚收拾完。哎，你室友不在，他去隔壁宿舍。这个是新出来的训练计划，你一份儿，他一份儿。哦，等他回来了，记得跟他说，让他看一下啊。还有个事儿想跟你说说。哦，好，你坐我这儿吧。什么事儿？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你跟顿挫……哦，我们还处于保密阶段。理解。就是你哥刚跟我说顿挫为了得到你家人的认可，还得过五关斩六将。哦，对。而且我也觉得，如果谈恋爱这个事情被大家一直议论的话，不利于我们训练嘛。你刚刚说跟我哥见到了是吧？我哥刚才过来了。看见了。行了，明天还有训练，你早点休息吧。我先回去了。好，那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来，快睡吧。晚安。林阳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你说。我就是想问你啊，琳琳姐除了我哥之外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没。林阳，特地停车回消息，谁呀？还能是谁啊？打听你和你前女友呢。早分了。打听什么？开车。好了，我要停车，你先上去吧。3楼，江阳在。江阳也在。
那我不去了，你送我回北城。怎么，你俩吵架了？我从来不跟别人吵架。行了，赶紧去吧，再听我这违章了，快点。哎呦，来的这么巧啊，赶上一口解馋呢。10点之后我是不吃东西的。保持身材啊，都那么帅。站岗呢？什么情况？今天这北城的老大不知道受谁气了啊！我就是不想吃东西而已。哎，那会儿在赫尔半夜一起喝酒吃东西，没他吗？喝酒就算了，马上比赛了，禁酒1个月，喝点饮料吧。哎，咱们两家最近成绩差不多吧？没得罪你吧？要不是我们家的小朋友最近状态不好，你们东兴城是不可能追上来的。口气不小。当年叔叔带老北城，口气也没你那么大。多大岁数了还斗嘴？要我牵你过去是吗？谢谢。哎，对了，我看琳琳刚刚开你车去的，她车不是坏了吗？对啊，刚修好，他跟我借就给他开了。你都没检查检查就让他开高速啊？你俩一块回来的？嗯。我懂了。干嘛？不要。你是不是看琳琳开我车，开始胡思乱想？琳琳和我认识10多年了，要好早好轮得到你。告诉他，我下午干嘛去了？下午相亲去了他。说中午。有完没完？你是不是还喜欢琳琳？一看就喜欢。来，你也看一眼。不是看过了吗？还有什么好看的？这毕竟不是小事儿，多看几眼。我还是那意思，我出大头，你出小头。亲兄弟明算账。我和你之间不比一个妈生的要亲吗？那更得明算账了。都是成年人了，道理你也懂。好朋友不碰钱，碰钱不做好朋友。不一样了，你小子真不一样了啊！几分？7分，多少钱？我刚回国，购房流程什么的还不太熟悉，你多操心，让他们早点交房。明白。还有在过户之前，
竟让别人老师知道了。都说人生可待，实则岁月无情。人只有在尽孝的时候，才知道时间过得有多快。要是我能早点回来，至少这房子能早买几年。这是要结婚了吗？啊，忽然买房子啊？搬到最后一页，回去让师娘签个字，先别告诉老师。这是我们6个徒弟一起凑钱买的，给老师买的。能不这么开玩笑吗？我爸一定不会要的啊！姐，你先等我说完。师兄们没赶上好时候，行业没发展起来就退业。我和林一阳运气好啊，赶上好时候了。这房子是我和林一阳1人1半付清买的，师兄们没掏钱，但做了见证。我们俩能赚，小事情。你和小六呢，确实发展好，但是你们赚的是你们自己的，真的没必要送我爸这个。哎，这个可是小六提的啊，但他也说了，送这个呢虽然俗气，但实在啊。俗气你就给我拿回去！姐，我还没说完。你让不让我把话说完啦？我爸都什么岁数了，早不看重这些了。他想小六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所以你与其拿这个给我，不如劝小六回家看看。那小子有自己的想法，说不定他想拿下这次的冠军，风风光光的回家呢。没带教练？第一场就碰上孟小冬，感觉如何？还可以。这两天，嘉玲一直在聊你。聊什么？我姨妈很死板，和贺老差不多。什么成王败寇，在她那里行不通。很正常。总不能因为我现在世界排名高了，闯出名堂了，就对我突然改观，认为成功了就是一个好人。这我也不行。我相信赛场上胜者为王，但不喜欢社会上那些。一样。想让大家对自己改观，靠说漂亮话是没用的。聪明人会观察身边人怎么做，而不是听人怎么说。你明白就好。
我复出第一场比赛的时候，在后台没有一个人认识。当时想找个人说话，第一个就想到了小果。打给他，没和他说在哪儿，就说我可能还是想打比赛。他当时挺高兴的，我就跟他讲，如果没有打出成绩，未来也会很麻烦。你猜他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他说，我追他的时候，只是一个穷学生，他也没有什么成绩。我们一起再差，也差不过当初。最后的时候，他还说，他的世界积分排名已经第3了，再差，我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。我妹是个宝贝，找到她是你的福气。没想到第一场是和你打。六哥，加油！小六，你也加油，加油！走了。孩子感冒别担心，999小儿感冒药，儿童专用，妈妈安心。邀您精彩继续。谢谢。下注吧，看是哪个6个赢，是北城的还是东西城？现在战绩如何了？还没开始呢，要不要一起看？前辈过来坐吧。好好。这场比赛我早就想看了，早上出来太着急，手机没带。应该快开始了，马上了。现场的各位观众以及正在线上关注本场比赛的小伙伴们，欢迎各位跟随我们的直播信号来到中国苏州，关注本次斯诺克公开赛中国站正赛的第1轮。今天的比赛总共是有6位中国选手入围。首先，我们要向各位进行介绍的是主裁判，来自中国的国际级裁判殷俊松，掌声有请。欢迎殷俊松。好，那接下来紧接着要亮相的是来自于我们中国的2位本土选手。首先要出场的是林逸阳，有请，欢迎林逸阳。有请，欢迎林逸阳，请。那紧接着要出场的是来自中国的孟晓松，掌声欢迎！欢迎孟晓松，有请。2位选手已经来到我们的主台，准备进行比赛了。2位中国选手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。是的，孟晓冬呢，给我们国家带来了非常多的荣耀。当然，林逸阳在过去1年的比赛当中获得了很多的胜利。2位中国选手在正赛的第1轮相遇，大家在赛前的关注度非常的高。我相信2位选手能够有非常精彩的表现，不负众望。是的，我本人也是非常的期待。那在此也是要提醒我们现场的各位观众，为了给大家营造一个良好的观赛氛围，在观赛的过程当中呢，请大家不要来回的走动，同时呢，请您将您的手机调至静音模式。在您进行拍照的过程当中呢，也请不要打开您的闪光灯。那我们的比赛即将开始，祝您观赛愉快。
雷阳，你老师今天也来了。他告诉他我来了。还是。 来，导播，给到我们观众席一个镜头。现在大家在镜头当中能够看到的就是东新城球社的创始人贺文峰，他曾经也是国家队的教练，培养出了非常多的优秀的斯诺克选手，其中就包括现在场上的林逸阳，还有稍后即将会出场比赛的江阳。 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在您的关注和期待当中，我们的比赛正式开始。Room 1， 林逸阳 to break。那林逸阳这位选手呢，是贺文峰的关门弟子，但确实比较可惜啊，他是早早的退出了师门。从今天的情况来看呢，终究还是师恩难忘啊。是，其实他的经历呢也挺有意思的，他在国外很多年，然后我们都觉得他不会再回来了。 但是没想到的是，他还是站在了中国公开赛的赛场上。是的，据说在这次公开赛之后，他也是准备长期留在国内，希望他今后在赛场上。江阳和孟小冬的地位要不保了呀！这位又有心机又有才华，这一鞠躬拿了不少后援会。这位就是西京大师，一复出就狂扫奖金。人家是为了奖金啊！哎，国外跟我们比赛，奖金还真的不少。 球球的重心本来就在亚洲，这边才是高手如云。他要想打，也排不上号啊。今年新出的黑马，杭州成绩还不错，夺了冠军。你还记得他吗？好了，各位，今天下午开始对抗赛，还是男女一组对抗。 林林教练，怎么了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你要的药正好有，让人放你宿舍了。啊，谢了。那我先走了。可以说了。那个，今天下午的对抗赛，是不是可以自己选对手啊？想跟谁打？我要是和林逸阳来一场比赛，他还真打不过。是为了钱嘛？让你来，肯定你赢了。正好，他上午刚跟我说完，说前2天的对手太弱了，想要找个实力相当的。平时男女有别，也只有在训练的时候能切磋一下。看好你哦，加油！你先。
英国的对手啊，是这一批里边顶尖的选手啊。那我们英国也是去年世锦赛的亚军，杭州站的冠军，更是我们国家队重点培养对象，一点不比他差。新人王对战新人王。 打快球啊，行，比比赛还精彩。本场比赛是11局6胜制，林逸阳已经率先拿到了赛点，场上的比分是73比0。 对，孟小冬现在即使有机会上场青光台面，也得做2杆的斯诺克才能反超。林逸阳只要打进这个黑球，基本就锁定了胜局。80。 这一杆打得非常的漂亮，林逸阳成功的把红球 K 打了。 96. $105.漂亮啊！这局看来他不仅仅是想赢，而且是想拿满分的样子。子海。 去年的时候，我在赫尔和林逸阳打过，是我输了。他的成绩不是用嘴说来的，而是用这个。在赛场上，我们只用这个说话，对吧？
气安静，这一刻凝神倾听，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，我要赢。沉住气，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，短短一句加油，你能行，你能行。过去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，像每一颗流星雨流的夜空，终于迎来了心动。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，像被一朵云燃情的天空，终于告别了心中，大漠光亮去绽放。125. 深呼吸，安静，这一刻凝神静听。129. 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，我要赢。沉住气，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，短短一句加油，你能行，你能行。过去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，像每一颗流星雨流的夜空，终于迎来了心动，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，像被一朵云燃情的天空，终于告别了心中。恭喜林逸阳以满分157的成绩拿下了这一天。是的，在公开赛正赛的第一天，在自己的国土上，自己的本土球员拿下一杆147，我想这份荣誉呢，不仅是属于林逸阳，也属于中国军团。是的，感谢林逸阳、孟小东。老人家年纪大了，估计做不了这么久。凯旋轮的比赛。而且大家要知道，在整个斯诺克的历史上，147满分杆只有100多次，而且每一次呢都会被国际台人记录在案。那我们也要恭喜林逸阳，恭喜他！恭喜！老师说你打得很不错。老师呢？还在等你。好了，不敢出现。我说话可能不好听啊，你别介意。你老师都70多岁了，如果非要等到有成绩了再回去，你就不怕来不及见一面吗？走吧。小六儿，哎呀，小六儿，小六儿，小六儿，长这么高了，哎，小
小玲，多少年没看见你了。手也长了，我都握不住了。这外面天阴着，您还来看比赛啊？万一下雨了多不方便。等下回，等我下一场比赛的时候，我会提前给您电话。咱们在家看。哎，在家看好。老师，我收拾一下，我送你回家。哎，回家。回家，哈，回家。哎，你还记得你在这儿住的时候吗？记得。你看看，没变。老伴儿啊，哎，老伴儿，你看谁来了？小六，师娘，还记得师娘？当然记得。长大了，你刚从东信城走的时候还小呢。哎呦，太好了，这么大了。今天高兴，不说过去的事儿啊。哎哎，今天啊，你老师说你一定赢，他让我准备了一大桌子你爱吃的菜。就连你最爱吃的青椒炒肉丝啊，也是他点的，他都记着呢。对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哎，快进屋，快进屋！哎，都快进屋啊！来来，哎，好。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遗迹，在风里还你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吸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，清晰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，但我的心里原未烂漫。我知道反正都会改变，像被时间美化过的夏天，激动和悲欢留着汗和笑脸，但我的爱里总有你在身边，苦和甜蔓延在唇齿间，依然期待有